其实类似的内容之前也说过，不过碰巧又有人问了啊，秦始皇嬴政这种词儿，我一般也会脱口说出来，对嘛，秦王是姓嬴嘛，嬴政有啥不对呢？按照这个理论，周武王姬发他弟弟周公旦，那就叫姬旦嘛，郑国国君郑伯友，那就叫姬友嘛，是吧？实际上啊，在战国之前的时代，虽然很多贵族都拥有一个所谓的姓，但是在使用中它只有一个作用，那就是嫁出去的女孩名字后面要加这么一个娘家姓的后缀。比如说周幽王丑姓那个褒姒，齐襄公嫁到鲁国的妹妹文姜，郑武公的夫人申国的武姜，晋襄公的夫人秦国的穆嬴等等。到这儿你就发现了，这个姓啊好像大多数都带有女字旁，男性是通常不会绑定姓的，但是会声明自己的出身为什么什么姓。那么男子一般用什么呢？姓氏，姓氏嘛，就是这个氏啊。周朝的时候，一个姓的大宗会分封到各地的各种小宗，比如姬姓封鲁管、蔡卫等啊，姜姓封齐申、吕等，嬴封赵、秦、徐等，这些国君的后代就以封地为氏。这才看出来也是如今姓的来源，很多地名都是重合的，其中最为典型的还是楚国的分封，楚国芈姓，但是他们的主流王族为了纪念祖先玉熊就号称熊氏。很多旁支贵族呢，比如被封到了湖北的屈地、湖北的罗地、河南项城的项地，这也就是屈原、项羽等楚国贵族的由来。我还看见某电视剧里叫屈原芈原，我勒个妈，差点噎到我啊！其实只有所谓的芈月啊，秦国玄太后芈八子这种才会用芈这个字儿。到了战国时期啊，除了少量的姜、姚等，大多数的姓就没有人使用了，历史上就号称叫姓氏合流。这个时候再问你姓啥，其实说的基本都是氏了。这也是为什么上古的姬、姒、嬴、糜等古姓都没了，只留下和地名高度重合的现代姓氏。其实除了封地啊，很多的氏也来自于爵位官职，比如司马、公孙、常，也就是张等。当然了，还有最为著名的就是周以及诸侯王的王室，氏的大部分王室其实都是姬姓的后人，他们并没有消失，而是旧时王谢堂前燕，飞入寻常百姓家了。所以秦国的国君啊，大多数时候都应该叫做秦嗣、秦季等等。而秦始皇就比较特殊啊，一个这个赵国和秦国同宗，也是嬴姓，而且他爸秦庄襄王啊，本来是个赵国人质，大商人吕不韦啊，把自己的赵国小妾还送给了这个人质，后来扶植他成为了秦王。而秦始皇正是这个时候出生于赵地邯郸的，在西汉的时候啊，大多数都管他叫做赵政。而到了曹植的时候啊，为了写一个漂亮的文章，始皇的嬴政才应运而生。毕竟赵政啊，有点容易引人遐想，是吧？